共4个。5个鸡蛋，还是5个。这里没有，2个，这里6个，4个鸡蛋，这里边1个。5个，这窝3个，这里边1个。呀，这是一个软皮蛋呢，好长时间没捡着这种了。蛋皮细软细软的，细囊，这就搁这儿了，你压着它就没事了。这里1个，这里边2，这里1个，一共5个。这窝是7个，这家伙个头也不小，也挺大的。4个，7个，哎呀，这窝的蛋造的，看看，这里边是用那啥了，又有那个鸡给这蛋扒拉碎了，那上粘的，全是这买的呢，4个，我的天，一共8个，这几个鸡蛋造的，捡到最后了，遇到这么几个，你看这么一瞅，一点都不干净了。这里边4个，这里3个，这里边没有。你看这鸭子应该也是换毛了，看着没？看这毛，这黑色的这是鸭子毛子。呀，这里不错，7个。这里边2个，你干啥呢你啊？有门不走，非得搁这嘎钻呗？完事儿了。哎呀，把这个压下边去，怎么给它压碎的？不是，这一会儿就给狗吃了吧？这玩意儿，这能出现软壳蛋。可能有很多种原因，一个是缺钙，再一个可能是受到惊吓了，也会导致它下软壳蛋，应激反应。然后我感觉缺钙的可能性不太大，毕竟你看这么多，就这一个，是不是？感觉还是应激反应导致的。把这个软皮蛋打开，他俩在这等着呢。这家伙眼睛直勾的，就盯着我手里的蛋。这个就给他俩吃了吧，谁能抢着谁的，就这一个这样的。这是蛋皮儿，这是鸡蛋，纯散养、纯粮食喂的土鸡蛋啊。小黄车里边可以直接下单的啊，需要家让咱们去拍就行。来吧，你俩的了。
这个浅色的这个啥也不是，它抢不过那个，那个更拉碴一点。人家吃完了，他来舔盘子，但是它长得比它大，你看，它就偏小一点，它能大一点。啥也不是，你也没抢过它呀，啊，就瞅着这份了。完事了啊，咱就收工了，明儿见吧，拜拜。好的，谢谢你。